哎，大长腿，来媳妇，给你来条大的。我来一个啊！哎呀，这个头，哎，大哥，哎，哎呀妈！哎，这个大米，我说这个头怎么那么大？原来里面得有东西。哎，大米球，哇，这个的话是精华。来，媳妇，来尝尝，满满的都蛋白质。哎呀，这黄，哦，特别肥，盖儿先把盖儿去掉，一口就出来。哎，可惜了，断了。黄怎么断了？来尝尝黄，苦胆去掉。这是这个腰子，来尝。肝脏去掉。一块大肉，来，我尝尝。来，媳妇儿，来个大窝头啊！哎呦，慢点，烫。哎呦，小两口，快别吃了，给我来200块钱海鲜。哎呀，老哥，你家冰箱里面能放得下吗？啊？哎呀，200块钱才能买几包海鲜啊？在我们当地啊，这样就够了，等会还得交点钱呢。让你给我介绍一下。我介绍一下啊，脆口鱿鱼脖子啊，来上3大包。带黄的扇贝肉啊，3包。脆口的鱿鱼须啊，2包。大个的称王肉2包。龙利沙的花甲肉啊，来上2包。今天下单的朋友啊，我跟我媳妇啊，在这送上2只大包，满满大箱14包海鲜啊，2个9还给你包到家。真的假的？这么多哦？对呀，是真的。来个大光头，看看有没有大米啊。大米看，特别香。我知他乘风破浪去了黑暗与他感同身受，给你救出了我，直到你不能，还要你感受，让星光加了一点彩虹，樱花透透，吻你额头，让世界美好，与你环环相扣。曾是一定飞操场，爱的人正在路上。我知他风雨兼程，我在日暮路上，穿越人海，只为与你。媳妇儿，老板娘，怎么卖的？老板娘不卖，想什么呢？我问海鲜怎么卖的？海鲜啊，咱们家海鲜啊，都自己家原来捕的，一个菜才花几块钱呢。快给我来100块钱。来，我给你介绍遍啊。这样，咱这边扇贝肉啊，给3包。嘎带黄的3包，大海鲈鱼排骨、鱿鱼脖子啊3大包，每包400克的给你3包，脆的章鱼须2包啊，5克无沙的花甲肉2包，这个买回家之后呢，做个炒鸡蛋、炒辣椒最好吃了啊。还有2包大个称王肉，你来2包。今天啊，给点赞的哥姐啊，我再给你送上2只黄金大腰包，满大箱14包海鲜啊，2个9还给你包到家。